昨天网友粉丝在直播间问我，小胡子哥预算6-7万买个代步车，奇瑞艾瑞泽5和吉利帝豪哪个质量好能用住？那么我想问一下视频前镜头前的粉丝朋友和老铁，如果让你选择，你会选择哪一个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或者没有买过开过这两款车车主，你也可以在评论区有些宝贵的建议啊。首先这两款车呢，作为国内的一个就是入门车级吧，起步代步车型吧，是不是啊？相当于合资车的什么桑塔纳呀、V10级别的，是不是啊？那作为国产车，这两款车的还是非常不错的，质量、耐用度、口碑还是不错的啊，还便宜，而且这两台车呢是很少有传承的车了，像威驰啊，像个帝豪发展到第4代了，是不是啊？一代一代的在发展，在不断的在进步，是很不错的，不像有一些国产车坐着就没了，找不着了。现在艾瑞泽5呢也是啊，一直是艾瑞泽 Plus 啊，5一直在更新，是吧？也是这个不断的提升啊，车子质量两款车子都没有问题，都是搭载 1.5 升的一个自然吸气发动机。那么都是自主研发的，质量是非常不错的，很难有油耗很低，都是匹配一个万里扬的这个，一个是 8AT 一个 9AT CVT 变速箱，不要去太过的激烈暴力驾驶，正常使用也是没有任何问题的，是吧？两款车的前麦弗逊后面是扭力两轮悬挂，这是正常的，这个价位是很正常的啊，可以说性价比很高的两款车吧，这个口碑也不错，发动机都能用住，选哪一个都行啊，都不错。帝豪呢略微油耗偏高一点，但是底盘的扎实感、支撑性呢调教的要比艾瑞泽更好些。艾瑞泽呢这个车呢油耗是特别低的，发动机呢后期呢会更稳定一些，主要就差这样啊，太大的这个差距没有。再不就是说帝豪的用料底盘这一块，还有车身安全这一块，要比这个奇瑞呢要更好一些。这个内饰呢，吉利也是啊，要比这个奇瑞的更漂亮一些，用料会更厚道一些啊。那么你要说论发动机呢，就是说奇瑞会更好一些啊。这个毕竟是奇瑞研发发动机这么多年了，虽然是很有成就的啊，不错。两款车的随便选，选择哪个都能用，都没有问题。你记住，每个车企的入门级车型啊，都不会让你失望的，你知道吗？它代表一个车企的一个标志啊，它没有什么任何的这个电子设备啊，只是一个发动机变速箱，它俩只要能用住，别的地方可以说没有任何问题啊，正常保养是没事的啊。记住，不要去激烈暴力驾驶。那有没有开过或者买过这两款车的小伙伴，对我说的没有不同意见和想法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欢迎大家转发、评论、点赞，拜拜。